嗨，大家好，我阿伟啦，欢迎收看今天的影片。今天的影片呢是一周穿搭哦，虽然是一周穿搭啦，不过呢，我想要把比较精华、丰富一点的内容呢，都放在这支影片，所以我可能会隔个两到三周来记录哦。那也希望你们呢会喜欢这一次的影片。那因为这样的影片呢，其实是非常的花费时间跟精力的，所以我想要先邀请你们呢，可以帮我按一下订阅，那也别忘了可以追踪我个人的 IG， 才不会错过更多的内容啦。那么今天呢，算是记录的第一天哦，所以我想要跟大家分享一点比较不一样的内容，那也或许是观众朋友你们呢会非常好奇的，就是阿伟呢平常拍片的时候是怎么样拍摄的。不过这次比较特别的是，我要来开箱这双 ROA 的 Neo， 而这双鞋子呢，我想要去比较 outdoor 的场地呢去拍摄哦，因为它算是一双户外的越野鞋，我想要能够展现出它的越野实力。因此今天的任务呢，算是非常严峻哦，要去户外取景，然后先开车到溪边，然后在那边取景拍摄。那到时候呢，希望太阳不要太大，然后也千万不要下雨。那我们就出发吧 ，Let's go。这次来拍摄的主角是 ROA Neo 这双鞋。老实说，越野鞋这种鞋子真的是见仁见智，有的人喜欢，有的人不喜欢，有一种哈味。我的频道呢，只会把我觉得酷的东西跟大家分享，因此我也很欢迎大家在留言区一起互动，我想听听你们的想法。上衣穿的是 Only NY 的 Paper Round T-shirt， 美式插画图案真的是深得我心啊。而裤子是 Dickies 的 Cargo Pants。我出外景拍摄的时候，很喜欢穿工作裤。说实在，拍摄要带的东西实在是太多了，工作裤确实帮了大忙。嗨，大家好，今天已经是记录的第二天了。那今天呢，我想要拍一些比较有生活感的内容跟大家做分享。那现在的时间呢，已经是接近中午的12点了，所以我想说我可以先出去吃个饭，然后呢，我等一下有一个任务哦，就是我要去剪头发。不瞒大家说啦，我的头发已经哇，真的非常的长了哦。那我想要把上面在留长旁边呢，是做推上去的，这样比较凉一点啦。那我们现在呢，行程呢，就是先去吃饭哦，肚子真的好饿哦。好，那剪完头发之后呢，回来一定会跟你们分享的，所以不用紧张啦。好。那我们就先出门吧 ，Let's go！ 来吃七鹅寿司。对，酷啦！这里有小鹿哎。酷啦寿司，七鹅寿司。这套穿搭算是我夏天最常穿出门的一种类型，而这天气呢，就是能穿多凉就穿多凉。Pro Club 短袖 T 恤的版型很挺阔，不会像内衣。而背包呢，是我的必备包款始祖鸟的 Index 10。Nico N 的黑裤宽度呢，也与 Hoka 拖鞋相当合适。用手表加上钥匙圈等饰品来增加细节，我觉得保持舒适跟展现品味其实是不冲突的。选择好的饰品可以让搭配更出色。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哦，我是剪这边哦，不然你们会以为我好像骗你们没有去剪头发。那我剪起来这样呢是比较凉一点点，然后戴眼镜呢也比较服帖一点，不会说就是那个头发比较滑，然后就会比较容易眼镜会滑下来哦。那等一下我想要去洗帽子哦，因为最近的换季，然后下雨呢，其实我帽子蛮多的都已经发霉生垢了。那我等一下就是去顶楼，反正今天天气还不错，跟大家分享一下我洗帽子的一些方法。今天教大家洗个帽子，帽子给我好吗？看起来好像没什么需要洗，对不对？这边你们看，哇，弄生垢啊，感觉有个恶心的。好啦，那洗帽子步骤很简单，绕嘴先。
让它浸泡一下。在浸泡的时候呢，就可以来洗衣服啦。这个阿伟原味内裤哦，10块钱起标，底下要的开始留言哦。今天天气很不错，可以晾一下，这样晒干很快。今天来跟大家分享一下我的头发留长到底要干嘛。简单教学一下，先用水把头发打半湿，接着把手擦干，发油大概用10元硬币大小就好了，将发油涂抹均匀，开始抓发，再细微调整一下，这样就大功告成啦。相信大家呢刚才看到那个抓头发的教学哦，就知道今天呢就是要来跟这个头发有关系的穿搭的主题啦。那今天呢就是穿着很台系的一个花衬衫哦，不过呢今天穿的衬衫呢也跟我们今天的活动呢有所关系啦。今天呢就是要来唱歌哦，所以我穿了一个这个王菲啦，等一下进去呢唱一下她的歌哦。那今天呢是跟好朋友出来 happy 的，所以我想说呢就是穿得鏘一点还不错吧。那等一下呢影片里面呢也会放我唱歌的片段啊，如果觉得难听的可以先快转跳过没关系啊，如果觉得不错听的下面跟我说好听，增加一点自信心啦。好，那我们就这样吧，直接出发 GO。这件衬衫真的超酷的， Cyberpunk 的图案加上很空灵的王妃，正面与背面都超酷，走在路上真的很难不被看啊。上半身搭配的衬衫颜色比较复杂一点，因此裤子我就选择比较利落的 Dickies 874，搭配简单的 Vans Authentic， 佩戴的手表是 Maven Watches 的 Must Be， 这只手表的白色素雅面盘也可以综合一下花衬衫的复杂感。努力从来不敢奢求的我，你的美丽总是让我无法过去。我觉得不行，我觉得其实可以，我觉得很普通。前一天摧残过大家耳朵之后，今天在视觉上要做一个缓和，走一个上长下短的衬衫搭配。Polo 衬衫是我的必备单品之一，而圆形的 Maven Watches 也很适合这种偏 City Boy 风格的穿搭。圆形的表款在面盘有搭配橘色和米色的小撞色，用颜色来衬托出细节。裤子则是好久之前在 Uniqlo 购入的百慕达短裤，宽短裤配上长袜也是标准的夏天搭配。因为最近天气炎热啊，强烈建议上身穿长袖，下半身就要穿凉一点，不然会中暑。好，今天模仿 Stephen Curry 的投篮。哎呦喂！Klay Thompson 的罚球。LeBron James 的罚球。接下来模仿 Ben Simmons。 阿仁咧，嗨，大家好，我阿伟啦，现在要去台中吃个饭，然后想说可以做一些活动，那到时候再看天气怎么样再决定要去哪里玩，那就现在开车 GO。淡水关山美男美女也烦也妙，这套穿搭说实在我也说不出是什么风格，
我把 Polo 衫穿在宽松的 Nike ACG T 恤里，让领子露出来增加层次。裤子是 Neighborhood 的超宽水洗牛，关于这条裤子，我再找机会跟大家分享。搭配 Dunk 就有点街头感，因此也带了一个 XLarge 的托特包来呼应。看得出我不太喜欢过于公式化的穿搭，而这套用上了日系品牌搭配美系的单品，整体也不会不协调，算是我蛮喜欢的一种搭配。影片到这边，我想要先感谢一下每个看到这里的观众朋友们，因为这次的影片你们在打开之前呢，应该发现哇，时长呢应该是还蛮长的嘛。那我是非常感谢每个耐心看完的观众朋友们啦。那这次的影片呢，除了分享五套穿搭之外呢，我想更多的内容是着重在我平常的生活的活动记录，或者是我的兴趣。那我也想让大家看一下不同面向的阿伟哦，觉得这样呢，可以让我的整个人设呢，应该又更亲切了一点点吧。另外呢，也要再感谢 Maven Watches 他们提供。用了这一只手表，而且呢非常的愿意让我可以分享这种比较不一样的内容，不会太过于生硬的一个合作，那我真的是非常感谢他们啦。那另外呢，就是这一支影片呢，我想大家应该有发现很多单品呢是在之前影片还没有介绍过的，之后呢想必会再出一支专门介绍影片呢，跟大家分享一下我最近买了哪些好货啦。那看完这支影片呢，别忘了可以帮我按一个赞，有任何想法建议或是想要分享的东西呢，都可以在下面留言，大家一起做个讨论哦。看完也别忘可以订阅还有追踪我个人 IG， 才不会错过更多的内容啦。那么今天影片就到这边，我阿伟啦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